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阿嘎TV，我是阿嘎，今天要来为各位介绍这台无与伦比的小爆音箱。那小爆音箱，相信各位在网络上已经搜寻过非常非常多的资讯，我们先来看一下它的外观吧。那不晓得各位看了这一颗的外观啊，有没有对它有什么特别的想法？其实网络上的评测视频已经非常非常多，那我觉得说如果再重复一样的内容，好像就更没有意思了。那我们讲一下它跟小爱音箱的一个差别好了。小爱音箱呢，我个人觉得它是取向于家电方面的操作相关的 AI 的方面啊。那什么意思呢？我个人觉得小爱音箱它的方便性在于说，它可以操控很多个一个家电，比如说它想要开冷气，它想要开电视，甚至说它想要关电风扇等等之类的一些功能。那我觉得说它的喇叭也不是说差，但是我觉得说真的跟这一颗小爆音箱差蛮多。这颗小爆音箱呢，它是内置了一个5个喇叭在里面的，然后上面也有6个麦克风。我觉得小爱音箱跟小爆音箱其实比起来，我觉得取向比较不一样。那我觉得小爆音箱的话，它其实它是一个比较属于音乐类的一个 AI 音箱，它会比较强调它的一个音乐方面的一个播放能力啊。那我觉得说，如果是小爱音箱的方面的话，它是比较强调它的家电控制能力。小爆音箱的话，它其实也有支援一个家电控制的一个功能，只是说在台湾它还不普及。它可能要等之后啦，就是可能要再等一阵子才会有一个家电慢慢的推出啊，才可以去跟它做一个绑定这样子。那其实它在之后，其实在家电的方面其实也是蛮有前途的。那我觉得说，其实我觉得音质这种东西真的是一分钱一分货。以两个音箱来说，如果你追求音质，那我真的觉得你应该买小爆。那我觉得说，如果真的想要小爱的话，我觉得因为台湾部分它也没有代理，我现阶段来说还是它会比较好一点啊。如果各位真的对音质有一定方面的要求的话，我觉得你其实可以考虑一下像是小爆音箱之类的产品。其实不妨各位说3000多块的产品，比如说最近有特价利维坦 mini， 是说罗技他们旗下一个直营牌的一个 Wonderphone 的一个防水喇叭，那其实它的价位大概也是拉到3000块，那其实它是比罗技那些防水喇叭还贵一点，但是它的音质好很多。这其实这取向就不同了。如果说你是想要在家里面放一个蓝牙喇叭，你不想要就是拉个线很麻烦，那其实我觉得你其实可以不用选 Wonderphone 的那种蓝牙喇叭，那我觉得你可以直接花多一点点的钱去选择它，音质上面也比 Wonderphone 的好很多。而且它并不是只有一个 AI 音箱的功能哦，有很多人在问说，那它到底是有没有蓝牙连接播放一个功能？必须回答说它是有的，但它也可以跟它说小爆小爆，请帮我开启蓝牙。设置蓝牙中进行配对。哦，刚开太小声了，好像各位应该没有听得很清楚。你可以叫它开蓝牙，然后并且用你的手机去做一个配对。配对之后呢，你的手机的声音一样可以同步到这个音箱上面来去做一个播放的动作。那我觉得这个也是一个蛮方便的一个选项啦。那也就是说，如果你不想要听它里面那个歌，比如说我想要听某某的歌，但是它里面真的找不到，那你其实你也是可以用手机去做一个播放。那当然还有一些重要的产品功能呢，我还是要跟各位再介绍一下。虽然说我相信各位应该是看蛮多，不过其实我真的觉得它有些功能真的蛮好用的。那比如说今天你的手机放在家里好了，你手机突然找不到，那怎么办？那有些人就是会去拿家里的电话啦，然后拨打手机，然后去找你的手机嘛，看在哪里怎样子。那其实你有小爆之后不用那么麻烦，你可以直接跟小爆说，我要寻找我的手机，我的手机不见啦。他就会从小爆的总公司那边，就是台北那边，他会直接拨一通电话到你的手机里面，然后你的手机就会响，你不用再找你家里的电话打给手机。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非常方便的一个功能，算是非常非常实用的。对，我觉得小爆音箱的话，其实它真的算是听歌神器。那小爆音箱的话，目前呢，你要呼唤它，你要讲2次小爆。那如果你没有喊2次小爆的话，当然它是不会理你的。我想这跟所有的音箱一样，像小爱音箱的话，你也要叫小爱音箱，它才会回你。目前这方面的话，开发商应该是没有打算让使用者去更改叫它的名字啊。目前应该是这样子。比如说我刚呼唤它好了，小爆小爆。请吩咐，然后你就会看到它有一个回应，那它在回应的时候上面就会亮蓝灯，那你可以看到小爆小爆，它就会有一个蓝色灯这样闪一下，来表示说，我已经听到了，那你需要下达什么样的指令给我？其实它的功能还蛮广泛的啦，你可以直接跟它说你想要听哪一位歌手的歌，那比如说我今天想要听某首歌曲好了，我可以跟它说小爆小爆，来了，我想要听雨爱，好的，杨丞琳。那你就可以看到啊，它的一个音质其实非常非常的好的。那其实它的音量真的非常非常的大声。为了这个测试，我特别买了一个分贝的一个测试器，来为大家做一个音量的测试。
那我们测试试试看，用50%的音量好了，50%的音量，看它到底可以放出一个多大的音量。那小豹，小豹，来了，我想要听周杰伦的歌。好的，为您播放周杰伦的热门歌曲。音量大概是66分贝左右，但是今天如果你把音量开到全开的话，那会发生什么事情呢？我们马上来试试看。你可以发现，它一个分贝数到了90几左右，就是非常非常高的一个数值啊。那其实我觉得它的音量真的非常非常大声了。当你把它的音量开到全开的时候呢，其实呢，你的办公室几乎所有人都听得到你这个喇叭的一个声音，真的非常非常大声。那其实它也非常方便啊，比如说你今天不小心哦按太快，按太大力，就是把音量调到最大声，然后吵到人了，你可以跟他说小豹小豹，音量调到3，哦，就突然发现它的声音变得非常非常小声。那其实非常方便，它的小豹它的音量调整方面有1到10，可以去做一个调整。你今天可以跟他说，小豹小豹，我想要把音量调到多少多少，哎，那他就会去帮你做一个调整，就是蛮及时的，很方便。那其实小豹它的应用不只在于说它播放音乐的一个方面，你还可以委托它做非常多的事情。比如说我今天跟他说，小豹小豹，我想要定明天早上6点的闹钟。好的，已为您定好明天上午6点的闹钟。那到的天气情况也为您准备好了。台南市明天小雨转大雨，最低温度25度，最高。那非常简单，这样就定好。有时候他还非常非常贴心，他还会跟你说，哎，我帮你定好6点的闹钟，那天气是阴天还是晴天，他会提醒你说，哎，要带把雨具出门。你会觉得说 AI 方面的话，在现在其实非常非常科技化，我个人是这么觉得。你甚至也可以直接问他说，小豹小豹，明天的天气如何？台南市明天小雨转大雨，最低温度25度，最高温度28度，比今天凉快一点点哦。小雨从天而降，带着雨具再出门。那其实非常非常的方便，我个人觉得它真的是一款非常方便的利器。你可以用它来查天气、定闹钟，或者是教它唱晚安曲、播放音乐啦，然后你也可以。甚至以后啦，就是可以用它来控制，就是你家里的一个家电。那其实我们小豹有预计在11月底，甚至是12月的时候，它可能会开放一个听新闻的一个功能，你可以用它来听一个新闻。我觉得，那它的实用性又更加一方面了。其实小豹呢，它有它的 app， 你可以用它的 app 去看一下，你最近到底都跟它聊些什么内容，它怎么回答你的。我们马上来看一下它 app 是长什么样子吧。这边呢，就是我们刚刚的一个对话内容，你可以看到它马上就更新上去。我们马上试一次给大家看，好，看它更新率到底是多快。小豹，小豹，请吩咐。后天的天气如何？台南市后天大雨转小雨，最低温度25度，最高温度28度，快点回家，大雨来临。那你可以发现呢，我们只要稍微轻滑一下。你可以发现它其实更新资讯非常快，基本上你一讲完，然后你手机就会更新，你只要滑一下，它马上就会更新。你可以看它讲了什么，然后回了什么。那其实呢，有时候呢，它真的就是有时候它真的听不太清楚啊，就是听错你就可以去做一个回报。其实 AI 这种东西它是非常人性化，它可以根据你跟它讲话的一个内容，它去针对你去做一个慢慢的调节，它会越讲越懂你啊，是这个概念。然后你可以发现 APP 这边也有提供一些技能，比如说像我刚刚说的就是 KBus， 我想要听谁的歌，打开蓝牙啦，甚至是单曲循环，你也可以将音量播大声一点。今天天气如何，或者是说定一个闹钟，那或者说提醒你今天要做什么事情，然后你也可以问他现在几点，今天星期几，甚至是数学运算，你都可以去做一个问他。那比较有趣的是呢，他有一个情感聊天的一个部分，你可以直接问他说，小豹小豹，小豹小豹，女朋友生气了怎么办？献殷勤，从帮忙清空购物车，到去附近吃过圣地就餐，
或者去看看风景。其实还蛮好笑的，小豹还有一个抚慰人心的一个效果，真是太可爱了，有点。那其实我们刚定的闹钟呢，我们可以在我的闹钟里面去做一个调整。你可以看到，这就是我刚定的一个闹钟。那你可以去做一个调整，开启或是关闭，或者是说你可以手动新增这样子。那其实未来呢，我们会希望手动输入内容到 APP 里面，小豹就可以执行它一个动作。那开发商这边呢，其实也有再继续聆听我们的一个反应啦。其实小豹他们也有成立一个官方的一个社团，它不是粉丝团，它是社团。那社团里面呢，其实就聚集了很多小豹购买的一个人士。其实有购买小豹的人就会上去分享他一个遇到的一些问题啊，可能他觉得哪些地方使用上面有 bug 啦，然后他都会做一个定期的一个回馈。那小豹呢，他在收集大家的资讯之后，官方那边其实也会推出一个更新档，提供小豹下载。那我觉得现阶段来说的话，如果你是追求音质的人，真的可以考虑小豹音箱这一台，因为你可以直接跟他说你想要听谁的歌。如果你用手机的话，大家知道手机可能音质一定没有他好嘛。那如果你一个蓝牙喇叭的话，你可能第一次使用要在那边配对，那他也没有说你可以叫他播什么歌就播什么歌的一个功能，你还是手机要在那边按。那今天你躺在床上，他放在旁边，你就可以跟他说：小豹，小豹，来了，我想要听五月天的歌。好的，为您播放五月天的热门歌曲。那这样子是不是非常方便呢？我觉得它真的是一个非常方便的一个利器啊。这边最后还是要提醒各位，一定要杜绝水货上面的买卖。其实这个东西非常多，水货进来台湾都不是台湾代理商进口的。那这会有什么缺点？小豹方面呢，其实它是先从大陆开始卖的，它大陆卖的其实卖一阵子之后才进来台湾。很多水货商会从大陆进来台湾卖，我不是说这是不对的，但是基本上你从大陆买回来，它叫水货，而且你在大陆购买，它没有针对台湾做的一个内地化，它的一些用词用语会跟台湾差非常非常的多。而且必须要跟各位说一个非常好康的好语，就是现在呢，在良心的购物网里面，或者是说门市全省门市里面购买的一个小豹音箱，它都有送你一个3000块的好礼，其中就有包含6个月的 KKBOX。我们自己买的话，其实就要台币900元，其实非常非常的昂贵啊。那我觉得说，900元的话，你抵掉这个音箱的钱，其实就大概2000多块，而且还有一个良心的购物金可以去做一个使用，我觉得真的蛮划算的。那其实2000多块、3000的话，其实已经可以比过非常非常多的一个蓝牙喇叭，我觉得真的是一个蛮划算的一个选择，真的算是还不错的。那我也就是顺道就是跟各位说一下这个消息啊，因为我觉得说其实真的蛮划算的，扣掉它的一个赠品之后，其实音箱本体其实也没有多少钱。最后还是要再度呼吁，如果要购买这个东西的话，我还是建议大家就是买台湾公司货，就是目前它是在良心所贩售，它有一个首购礼。那你如果在别的通路买，它可能是水货，或者是说它已经把购物礼，就是首购礼的一个部分扣掉，所以它价格可能会便宜一点。那目前来看的话，在良心购物网里面买是最划算的啦。就是提供一个资讯给大家，其实它真的是非常不错的一个音箱。那如果有相关的内容的话，欢迎在影片下方留言告诉我，我会努力的为你做解答。今天的影片就到这样了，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的话，请帮我点个赞跟订阅。那我们下次影片再见哦，拜拜。